天也黑了，要到做饭的时间了。很少月里坐着吃饭。很少月里坐着吃饭，这么溜有。就是人饭，然后就出来刚好喝的，刚就没咳嗽了。哦，昨天去理了个发，然后着凉感冒了吧？哎呀，你说你也不多穿一点，不注意，咳不咳嗽？咳嗽。咳嗽。小里枇杷露。还说是他就不咳嗽，只咳糖浆。哎，老妈，我有个好办法嘞。啥办法？能给你治咳嗽，就是小时候你让我喝过也吃过的一个神奇的东西，我去给你拿。拿去。好，我去拿。你们想不想知道是什么呀？跟我去拿，在后院里面。哇，外面好冷啊，真的是。看我这个寒气逼人。猜猜看，我会放在什么地方？我没记错的话，上次应该放在这里。看到没有？这是什么？有没有朋友认识的？哇，冻得跟石头一样。先把它拿出来，然后拿回去洗一下。有没有朋友认识这个的？哇！哎，再没了。好了，先拿回去。妈，你看。妈，你来看，我拿来了什么？绕过。冬瓜，冬瓜粒也叫软儿粒。冬瓜。我放在麦草里面，你看冻得跟石头一样。先冲一下，我们冲一下。冰水泡啊！因为我们这边的天气在零下10几度了，软儿梨放在外面的话，直接就冻黑了。然后治疗咳嗽很有用的。刚好我妈妈咳嗽，把这个熬成汤给她喝。放到热处，慢慢就化了。妈妈咳嗽人了，刚就喝上去，绕个热水，治咳嗽人。那小的时候，我们都把软梨化成水，然后加点贝末，锅里面炒一下熬，治疗咳嗽很有用的。看我的软梨热好了。给妈妈剥，麦，快来，可以吃了。够了。来拿个凳子坐。爸爸吃不吃的？不吃。水洗，洗着吃。洗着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真的。多吃上个，多吃上个，多吃上个就不咳嗽了。你别看它这个果子黑了，有些朋友还以为坏掉了这个果子，其实没有坏，这吃的就是它这个软，你看跟这个水分。